你觉得喜欢和爱到底有什么区别啊？其实这两者区别挺大的。比如喜欢，可能是因为你觉得她很可爱，眼睛很漂亮，穿衣服很有品味，你跟她在一起是完全开心的。但爱就不一样了，可能她身材不太好，长得也很一般，还老是冲你发脾气，缺点一大堆，但你还是离不开她。有人说喜欢是没有眼泪的，